抱在一起。三场恋爱。请占用两只是吧？对，小熊猫是那个什么棕色的吧？大熊猫黑的，白的。大熊猫。当然是竹子啊。大熊猫的颜色好，白色好斑啊。我来把它洗下澡了。今天干什么啦？两只啊，那边有人喂他们吃的。这个什么东西？这是鸡肋子。他挺可爱的啊、哦！太冷了，熊猫好，它身上有点脏。表演的地方，红了肯定要去表演。什么都没看，什么都没看。你看这么好，你已经抢吃的了，抢另外一根。不累。我做熊猫好了。Thank you.